沈女士和陈先生是一对校园恋人，大学毕业后陈先生去了外地工作，两人谈了五年的异地恋。虽然身处异地，但他们的感情依然非常浓厚。2014年，陈先生终于回到江西，两人结束恋爱长跑，步入婚姻的殿堂。婚后，沈女士接连生了两个儿子，便辞职在家照顾孩子。本以为从此过上了相夫教子的幸福生活，却不曾料到陷入了家庭矛盾的漩涡，因为她面对的是一个人数众多、关系复杂的婆家。她有三个姐姐，她父母还有一个弟弟。婆家人数众多，沈女士本身心里就发怵，让她难以忍受的是婆家人背后的说三道四，把我骂得狗血淋头，骂我连做人都不配。不仅如此，婆家人还对他们小家庭的事指手画脚。她的二姐是掺和我们家庭的事情，是最多的。更令沈女士崩溃的是，之前和她恩爱有加的丈夫，现在却站到了婆家人那边。她家里人说什么，她就这样子来指责我什么。她骂我是废物，我是非常的愤怒的。可是陈先生却认为，这一切错不在自己家人，而是在妻子本身。你自己都没有做好，人家说你一下，你就等于说踩到狐狸尾巴一样，你就跳起来很敏感。什么都对着对号入座。你是个成年人好吧，你说话要经过脑子。究竟是沈女士做了错事令婆家人不满，还是婆家人对这个儿媳妇有偏见？他们之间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当电话接通，婆家人的态度为什么会瞬间点燃沈女士内心压抑许久的怒火？我觉得不要太计较。你们做了一件又一件伤害我的事，然后轻描淡写说你不要太计较。我们从来没有骂过你。错综复杂的家庭关系令他们的婚姻岌岌可危，那么观察员们会给出什么样的评价？你还是接受过高等教育的人，男尊女卑的这种思维，这个家庭的这种影响力对你的浸润有多大？最终沈女士和婆家的恩怨能否化解，他们的婚姻又能否继续？欢迎收看金牌调解，与婆家人为敌的全职太太上集。有问题来调解，来调解没问题。欢迎收看江西卫视金牌调解。大家好，我是张燕，欢迎本场调解员李金平李老师，欢迎您。欢迎场上的观察员们，欢迎大家。欢迎场上的一对当事人，是一对夫妻沈女士和陈先生。先说说你们的诉求是什么？我的先生他跟他的延伸家庭就是影响到我们这个小家庭，然后我们呢非常多的争吵，他非常不尊重我。我的诉求的话就是让他们跟延伸家庭划清界限。那陈先生呢？我希望我的爱人能够理解和尊重我的家人，包括我，不要太强势，温柔一点，不要因为一些鸡毛蒜皮的小事情数落啊、埋怨啊、指责啊。你说这种话你不觉得搞笑吗？你听我讲完好吗？第二个的话就是要学会从自身找问题。他们家大家庭有哪些人组成？他有三个姐姐，他父母还有一个弟弟，他妈妈还有他二姐。他们就是会在背后说我很多不好的话，无论是对与错他不会去思考，他们说我什么他就会来说什么。一开场，沈女士就将矛头指向了婆家人。据沈女士说，矛盾是发生在她生完大儿子之后，当时婆婆来家里照顾她坐月子，帮忙带孩子。原本她对婆婆充满感激，可没几天她却发现婆婆对她的态度很不一般。月子里面就吃的大白菜萝卜这种，而且是像水煮出来的一样，瘦了12斤。她自己女儿过来一大桌的菜，有鱼有肉。沈女士察觉出婆婆似乎不太喜欢自己，对自己的照顾敷衍了事，不情不愿，甚至她月子还没做完，婆婆就撂挑子不干了。她就说她住不习惯，她要回去。婆婆执意回了老家，因为丈夫要上班，还没出月子的沈女士只能独自承担起带孩子的重任，当起了全职太太，非常辛苦。可令沈女士没想到的是，有一天老家的婆婆竟然特意打来一个电话，向她兴师问罪。过了十几天吧，他妈打电话回来，他一开口就是说我在家里带个人又不累，连饭都不会做，让我要做好饭了呀，他上班很辛苦，回来有饭吃。
当天回来立马跟我吵架，说我在家里带个人又不累，连饭都不会做。他家里人说什么，他就这样子来指责我什么。我当时候就非常气愤，很反感了。后面我就不再接他的电话了，他觉得我不尊重他家人。然后他一直把说我带人不累这句话挂在嘴边，然后在家里他就不帮忙了。有时间他会去打球，他会去游泳，他会去跟人家朋友聚餐，宝宝都是我自己带，然后做饭，然后做家务。那段时间是小孩子非常难带的，日夜颠倒，就是哭到凌晨两三点四五点。他要上班嘛，都是我在抱我在哄，然后他还冲我发脾气说你会不会带人。我是包下了家务嘛，那他带小孩吗？他是自从接了电话以后面，他就逐渐的把家务又推回给我了，他什么都不干了。他刚刚说的那件事有没有，就是他在接完你妈妈那个电话之后，你当天晚上回来你就跟他吵了一下？这个我真记不清楚了，当时的话所有对他不利的事情他都选择性失忆。你可以相信我是选择性失忆也可以，没关系。过年的时候我也去他们家了，亲戚第一次看到小宝会抱一下，刚好抱着的那一两分钟，他从厨房出来看到我站在那里没有干什么，他就冲我发脾气说我没有帮他妈妈做事情。刚开始他叫我做事，我说可以啊，我去要做什么，然后他就冲我发脾气说你说呢。然后吃饭的时候就大桌嘛，有很多人，还有一个小桌坐不下嘛，他让我去小桌吃，一小个很小的一个小桌，他是对我一点都不尊重。这个事情我还真是一点印象没有，我叫他是收拾这个我是有印象的，因为当时我姐姐他们都在家里就帮忙带着小孩嘛。那你是刷着手机嘛，我当时记得很清楚的，就是然后的话我就叫他去收拾，就比如说帮忙收拾抹一下桌子啊，捡一下碗筷，就这个事情。我没有说一直在刷手机，就刚好一分钟两分钟的事情，他抱过去然后一下又抱回来，就那抱开来的一两分钟他看到我站在那里，我也没有带手机，我抱着人我怎么拿手机。当时因为我是看到所有的人都在忙，而且我妈一个人在厨房里，因为我在帮忙烧火之类的，然后就也很累嘛，我妈年纪那么大了，叫她帮忙捡一下碗筷嘛，叫了她几次吧无动于衷嘛，所以说就是让我你说实话好吧，请问你做了没有？没有吧，你叫我说去帮忙上，我说做什么呢，我问说做什么，她就说你说呢，这样子冲我发脾气。他只看得到他家人的辛苦，看得到他自己顾着他自己的面子，他看不到我的辛苦，看不到我的难处，不要说关心了。所以那一刻我是对他非常失望的。沈女士觉得非常委屈，丈夫和婆婆总是对她各种挑剔，百般嫌弃，而且她和丈夫的关系也因为婆婆的挑拨越来越糟糕。她只要回一次家打一次电话，她就要跟我吵一次。争吵充斥着他们的生活，直到沈女士怀上了二胎，两人的关系才稍有缓和。这次沈女士又生了一个儿子，不久后婆婆打来电话，希望儿子儿媳妇带着两个孙子回老家吃饭。虽然之前发生了很多不愉快，但是看到婆婆这次主动相邀，如此有诚意，沈女士便不计前嫌答应了。然而这一顿饭吃下来，沈女士却被气得暴走了5公里。清明节的时候他也让我回去，其实我是当时很排斥的，也不想跟他们家闹得很僵，那我就还是回去了。回去了以后他妈让我断奶，就一直说我已经表明了态度，我说还小，那时候应该是5-6个月了吧，孩子多吃点奶免疫力更好，而且又是自己带。然后在吃饭一直说，然后他爸就说哎呀，让人家先好好吃饭不要讲了。吃完饭他就跟他妈两个人在那里讲的好像跟我过日子好像很辛苦，就说哎呀气得好苦呀，啊这个日子怎么过呀。然后我就听不下去，我真的我冷在这心里，我没有说出来，我也没有跟他们正面冲突，我就说问他走不走，饭也吃了该回去了，他无动于衷。然后我就自己抱着小孩拎着包，然后我就自己走到镇上，应该有4-5公里，我走4-5公里跑到镇上去。后面他妈跟他舅追过来呀，怎么样。那后面找到你以后呢，陈先生有说什么吗？没有说什么，什么都没说，这件事就这么过去了。对，你们回家了。后面就是冷战，是有一个这样的事情。当时这个环境我是跟我妈用方言交流，我没有说过她什么不是，就是跟她聊家常，她就以为我们在说她的坏话。她问我回不回去，我说我都肯定不回去啊，
要回去你回去了，他就直接就走了。也就是说他误会了你们聊天的内容。对，我可以非常确定他们俩就在说，他说的是方言，你听得懂吗？听得懂，大致我能听懂，但他们俩都否认。好，即使是误会，那我只是生气的，我也没有跟你妈发生冲突，我只是生气抱着人走了，然后你们在后面把我骂成什么样了。他几个姐建了一个微信小群，在微信群里面把我骂得狗血淋头，骂我连做人都不配，说我人品差，说我没有良心，我不懂感恩，找过一个公婆啊什么，说了非常多难听的话。你怎么发现的？是在后面，我有一次他那个登录电脑，他没有退出去，微信没有退出去，后面我就查了，看了一下他的微信，发现的。他们说什么，他立马调转回头来说我，他后面也说我人品差，说我，他们说的每一句话，他都在日常吵架的时候在说我。在那个群里头，当姐姐们在指责你的时候，陈先生有发个言来帮你维护一下你吗？没有，就是因为我当时没有看到他为我辩护，以及当时我是非常的愤怒的。他说过很多次，说我对他没有一点帮助，他骂我是废物，他不认为我在家里带人是付出。什么鸟人这种口头禅哈，有的时候气愤的时候会说，但是他对我的一些指责啊，包括贬低啊，那是不计其数的。我现在也是认为他确实没有给我什么助力，我要求他不是挣多少钱，把家里搞得温暖一点，搞得干净一点，我回去舒服一点，其实就够了，让我能够安安心心的工作。对，但是好像我在这里不用花过多的精力来应一堆，一边应对他的一些鸡毛蒜皮的事情，一边要应付这个繁杂的工作。为什么会就成立一个这个群？这个群也就是平时比如说给爸爸过生日啊这种来讨论这种事情的，说他的坏话的这种消息我没有看到过。他又选择性失忆了。那你要不你看了之后你为什么没有照下来呢？我照下来了呀。照下来那你可以展示一下。我全部截屏了呀，看得到吗？包括后面买房，他的二姐是掺和我们家庭的事是最多的。沈女士很气愤，她气婆家人在背后骂她，她更气丈夫站到了婆家人那边，而此时的陈先生却再次选择性失忆了。见此情景，沈女士拿出了自己的手机，要给大家展示证据。那么，这份证据是否真的记录了她在婆家受到的种种委屈？又能否证明二姐干涉了他们的买房大事？欢迎收看江西卫视金牌调解。他跟他二姐在聊天，说他意思就是说买房，哎呀也不指望我。他姐的意思就好像说我赖在家里不肯出去上班一样，他就说哎呀买了房我肯定有压力，我肯定会出去上班，小孩没人带。这个是老陈家这个群里头，这个说的是我看到是买房子的事情，说要买个房，姐姐在艾特陈先生对吧，意思就是说多出点，然后两夫妻一起努力，然后陈先生的意思就是说一个人承受不了太贵了，然后姐姐说那肯定要两个人一起啊，然后陈先生说沈女士那是指望不了她了。就这里面就是没有看到说好像姐姐们在批评你啊或者是攻击你的这样的话，应该是在另外一个手机上，因为当时换了手机，没有这个意思，就是我们很正常的聊天嘛，因为当时我也根据我自己的情况嘛，那么买的新区可能会压力确实会大一点，就是因为压力大我才会考虑存区嘛，因为家里确实小孩没人带，那是一个人上班，我就这样出于这个出发点来回了一句嘛。他的二姐是掺和我们家庭的事情是最多的，买房我们从2017年看到2020才买下房，每一次看房他都要拉着他二姐去，我没有看过，我不知道的，他不知道。说到这个看房的事情，他带着小孩也不方便，也考虑到比较累嘛，最后如果是定下来哪一套，那肯定会带他去看嘛，那我们是初步的筛选阶段，那肯定也不一定会叫他嘛。我二姐她原来从事了将近10年的一个房地产销售工作。二姐来帮忙的呀？嗯，那为什么你会这么不舒服呢？也是在微信看到的，他二姐叫他不要买房，就意思就是说我们就是到时候不要离婚，分他的房子。我们2020年买房的时候，他二姐也在反对。
其实那个房子很好啊，很多人都抢都抢不到。他就是说我们会离婚要会分着他的房子。在沈女士看来，买房是一个家庭的大事，丈夫理应和自己这个妻子商量，而不是让二姐掺和进来。丈夫和二姐的行为既不尊重她，也在防着她，这让她感到很不舒服。据沈女士说，丈夫的二姐只是三个姐姐中最喜欢干涉她家事务的一个，让她烦躁不安的是，另外两个姐姐也总喜欢插手她们小家庭的事务，这常常令沈女士异常反感。一次偶然的机会，沈女士看到了大姐发的一条朋友圈，从那一刻，沈女士决定和婆家的三个姐姐彻底划清界限。我发了一个朋友圈，然后她大姐评论了一下，然后我没有及时回复她。过了一会儿，我发现她就是发了一个朋友圈，类似于就是我不尊重她一样，就是说不尊重了也得不到别人尊重什么。后面的话，你怎么确认那个朋友圈是针对你的？就是一种女人的第六感嘛。加上之前他们所做的事情的积累，我以我对他们的了解，我就把他给拉黑了。拉黑这个事情我是真的不知道什么原因，这个事情我也是之后才知道，肯定是知道他们发生了什么不愉快，我爱人做的有点过分。那为什么你不会觉得是大姐错，一定是你老婆错呢？跟她的关系本来就已经很简单了，所以的话没有在意她的感受，我也没有这个兴趣去了解她的感受。他的二姐，我们闹离婚的时候，他也在跟他姐在那里聊聊微信。我看他们的聊天记录，他姐就说离就离吧，只要扯到我，基本上都会讲一点我的坏话。我们夫妻关系走到现在，有很大的因素就是他导致的，所以我就觉得这个人，我反正我也要离婚了，我也不想让你存在我的微信，看着我心里不舒服，我就把他给拉黑了。拉黑这个事情我知道，那个是我二姐直接告诉我的，当时我也记不清楚了，没有在意这个事情，我爱人做的有点过分。就是他二姐一直都就说我不懂事嘛，反正类似有点指桑骂槐的，就是说我儿子不懂事，他其实就想说我不懂事。三姐相对来说掺和的会少一点，也是说哎呀他有没有亏待我呀，说比他老公好多了，也是在维护他呀。如果是我爱人做好了他自己本应该做的事情，即使再怎么说也没有关系，你让他们说去嘛，你爱怎么说就说说呗，但是我自己已经做好我自己，人家没有说的把柄人家也不会相信嘛，但是你自己都没有做好，人家说你一下你就等于说踩到狐狸尾巴一样，你就跳起来很敏感，什么都对号入座，那肯定是就会造成这种后果吧，所以说他就把责任推到别人身上嘛。姐姐是不是更偏向你？有的时候也会批评我的呀。我跟我三个姐姐其实很少沟通我家庭那种关系。我是一个外人，然后他们是一家人，你有什么事情，他们是一家人在针对我。尤其是这个男人，无论你有怎么样的父母，怎么样的姐妹，如果是我们自己过自己的日子，他弟弟就比较聪明了，他就从来不跟他们几个姐掺和，他们就过得比较幸福。沈女士说，姐姐们的干涉扰乱了她的幸福生活，她毅然决然地拉黑了姐姐们，只为了让自己的生活恢复平静。自那之后，她的生活确实平静了很多，甚至和丈夫还计划一家四口去旅游。可出发前的那一刻，她却看到了最不想看到的一幕。2018年旅游，他没有跟我讲，就是把他们所有人都拉上，是他整个家庭一起。我们到车站汇合了，我才知道是他几个姐跟他父母所有人一起去旅游，他没有告诉我。然后在去年去旅游也是，他给他父母买好了机票，我们也买好了机票，到要出发了，我才知道是跟他父母一起旅游，他从来不跟我沟通，这是对我的一种不尊重，我认为。旅游的事情，去东山那一次，这个我不确定，但是去海南三亚这一次，绝对是跟他提前沟通过的。而且你同意了之后，我才买的机票。你是个成年人好吧？你说话要经过脑子。我是听他打电话跟谁打电话说，哎呀，跟我带我父母老婆一起去，我才来问他，我说你父母也去，我才知道他没有跟我讲。他跟我妈妈的关系，家里的关系很紧张嘛，其实我很想找一个比较放松的环境，让他们来敞开心扉的沟通嘛，能够缓和一下这种关系。就是你如果说你先我跟我沟通，你要带你父母去，我也可以想着去，我会选择不去。
如果我同意了，我想跟你们一起，那我可以。但是你们在后面搞出这么多事情来，你认为通过一次理由，你就可以改变吗？至少站在陈先生的角度，他的出发点是希望创造这样一个机会，大家一起解决问题。我认为他不是这样的出发点。你如果真的要让我的跟你的家庭融在一起，那你就不应该说在他们家里所有人在讲我坏话的时候，你不仅不出口维护，而且跟着他们一起来针对我。我是事先我确认跟他沟通过这个事情，我可以非常肯定征求了他的同意我才订的机票。他说经过我同意，经过同意我们为什么会在去之前要吵架呢？他错了方案，就是突然间一说不去了，搞得我很被动的。我说不去是因为我知道要跟他的家人一起去，以后我才说不去的。为什么又接受了呢？就是两个小孩非常期待说想要坐飞机啊旅游，因为我个人的原因让小孩子扫兴，所以我就答应了去。到旅游结束的时候，我就问他，就是说在清明节的时候回去，我说你跟他说了什么？因为清明节他一回到家立马就跟我吵架，在微信上说我跟所有人都合不来，然后他就否认了，他说他什么都没说，就是说是我冤枉他，说我要逼死他，他要跳楼。那是你第一次跟婆婆去正面的去交锋吗？ 对， 对，第一次。然后我就跟他说了，如果说你不确实不满意我，可以啊，你去给他准备好一套婚房，给他准备好礼金，你再给他找过一个。我就觉得这个事情我爱人做的还是有点过分的，好像就是妈妈说什么你都信。因为我妈妈一般来说撒谎的事情肯定也不会做，从小到大教我们不要撒谎，所以我还是比较相信我妈妈。我已经不对她抱希望了。陈先生好心办了坏事，本想借旅游缓和妻子与家人的关系，没想到弄巧成拙，关系越来越糟。沈女士对丈夫和婆家人越来越不满，在这个家庭里面，她觉得自己毫无地位，丈夫经常擅自做主，不跟她商量，婆家人也可以随意干涉自己的家事，对她毫无尊重。这种没有地位、没有尊严的日子，她已经忍无可忍。这时候，观察员廖喜玉看懂了沈女士的郁闷。欢迎收看江西卫视金牌调解。男方有一年过年去你家里，对吧？他就在那么站了一回，可是你呀，大声的呵斥，叫他要去做事。我觉得你的虚荣心挺强的，就希望他去帮你妈妈，要他去做事，都要拉到他的衣角，抱着他的肩膀推到旁边，老婆给我面子，去跟老妈洗两个碗，我就有面子。你这么在大众场合一说你的妻子不服，她的脸色肯定不好看，这点你没有做好，知道吧？不是你说你到小众上去啊，你看我吃得透老婆，我吃得住老婆。一个女人辛劳地为这个家付出的时候，最害怕的就是男人不会赞扬她。你一定要在她大众场合，你的妈妈家人面前要告诉她，我的妻子是家的功臣，妻子开心了，这整个的家就和美了。老婆没有上班，你否认她的付出，看不到她的奉献，这是让她最过不去的坎。如果你肯定她，看到她的委屈，这个女人没有半句怨言，她会加倍的去孝顺你的父母，甚至会去很好的去跟你的家人和谐的沟通。特别是你在那个家族群里面，你要记住这一点，从今天开始，无论什么事情你都站出来替妻子讲，我的老婆挺棒，我的妻子很辛苦，我的老婆昨天晚上深更半夜还在带着孩子，当我醒来的时候面对着这个女人，我特别心疼她。你只要有这几句，你全家就会为她点赞。陈先生，开始的时候你就是说你什么都不记得，每个人可能记忆点会不一样，但是如果说你每一件小事你都不记得，或者是80%-90%的事情你都不记得，这个会让矛盾升级的。你一句不记得，他不是抓狂吗？你连对峙都对不了，不利于问题的解决啊。你老婆的付出你看不见，很多的大男子主义，老婆就应该要相夫教子，就应该在家里好好的去带小孩，甚至都不能上桌。你是新时代的年轻人，你还是接受过高等教育的人，
这个家庭的这种影响力对你的浸润有多大。我觉得你的这种大男子的思维，男尊女卑的这种思维，我觉得你是应该要好好的去调整一下。还有一点我要提醒你，就是你的老婆为你生了两个小孩，她就是一个宝啊，不应该这样对待一个功臣。在家里带小孩、洗衣做饭，她都是为家庭的付出，她不可以被忽视。到底是自己帮自己的这个家人呢，还是要帮自己的老婆呢？不是帮谁的问题，而是这个家族当中的男主人的角色你没有摆正好，你没有把它凸显出来。你和你的家族在一起，和你的妻子成为对立面。该疼爱自己的老婆的时候就要疼爱自己的老婆，该站在自己的妻子的一边的时候就应该站在妻子的这一边。沈女士，你老公说很希望你能够在婆家表现得更好一些，就能够让别人看到你的勤劳，看到你的善良。你不愿接受，但是你应该理解关于和婆婆和姑子他们之间的这个关系。你说其实弟弟挺聪明的，自己关起门来也不受他人影响，好好的跟弟媳妇之间把日子过好，至少你觉得过得比你们夫妻俩要好一些。可是你有没有想过，也许对于弟弟而言，他也会认为他的老婆比你作为老婆对老公要更好一些。这种感受往往是站在我们自己的角度上，用我们的眼睛去看这个看那个得出的一种判断。你今天在场上说你老公是一个选择性失忆的人，那么我想告诉你，也许在你老公的眼里，你是一个强化型记忆的人。他会认为你记住的都是别人对你不够好的地方，你看到的或者你放大的都是你的婆家给你带来伤害的地方。所以在这点上你们的不满是相互的，你既不希望他选择性失忆忘掉别人对你的伤害，他也不希望你强化型记忆只记别人坏的地方。所以当你在渴望对方能够改一改，老公你看看我的难受，他的内心其实也在呼唤老婆你也改一改，忘掉曾经的不愉快。沈女士，你有一个愿望是有一个温馨的家，但前提是你得是一个温暖的人。从现场来看显然你不是。你说陈先生或者他们家人都把你当成外人，那我的理解是不是人家把你当外人，是在你的潜意识里边你已经把自己定性为外人了。你只说他们家人群里也好背后也好说了你坏话，说你没有良心，说你不知道感恩，那么你有没有哪些话是对的呢？你有反思过这个问题吗？一个带了两个孩子整天忙成如此这般的人，是没那心情如此细致的是关注他大姐的朋友圈。那么你为什么会这样？我来给你解释一下，这是共性的现象。在我做过的案例里边，一般全职在家里带孩子的，我们说全职妈妈都有这毛病。啥毛病呢？就是除了带孩子之外，密切关注他人对你是怎么关注的，就是密切关注别人对不对得起你，别人关不关注你，别人看不看得上你，别人尊不尊重你，都在关注家庭这个关系里边人际关系。有一个事实是回避不了的，就是在一个家族的关系里边，只要你去关注他了，就没有一个人能活着出来的。你老公也好，他姐姐也好，你婆婆也好，背后会说你坏话，这事儿100%。因为哪个人前不说人，哪个人后不被人说呢？陈先生这儿，而你的理性仅限于不挑事儿，也就是说，当你妈妈跟你说什么了，当你姐姐跟你说什么了，你不会添油加醋的去说你老婆有多不好，也不会说是你们说的都是对的，也不会来来回回像一个女人那样八卦这些事情来传这些是非。而你的理性没有成为一种能力，什么能力？以最优化的方案解决问题的能力。
所以我希望你通过这一场调解能够成为一个真正理性的人。调解员李金平指出，陈先生应该理性处理大家庭和小家庭之间的矛盾，而沈女士不必太过在乎婆家人对她的看法。对此，沈女士非常认同。她说，作为全职太太，她也不想过度关注和在意婆家人的看法，但是她之所以会介意，其实还有一个重要的原因，那就是经济。自从她当了全职太太，家庭经济全部掌握在丈夫一个人手中，她毫不知情，而且每次伸手要钱，她都得看丈夫的脸色。给你几百块钱，还要骂骂咧咧，想弄起给弄几百块。在经历无数次的羞辱之后，沈女士想要活得有尊严，想要为自己争口气，于是她做了一个重要的决定，重回职场。我没有收入啊，她又不给我钱，那我肯定要想办法去挣钱啊。那么，当了多年宝妈的她，能否逆袭成职场精英？在明天的节目中，我们将看到沈女士要重返职场，却遭到丈夫和婆家人的强烈反对。我是不接受的。他是受了他二姐的影响，他家里人我知道也反对过我。面对重重阻力，沈女士将如何化解？节目现场，沈女士要求连线婆家人直接对话，没想到这一场电话对峙竟然将矛盾推向高潮。我们觉得好奇怪，他就是不能融入到我们这个家庭里面来。我觉得不要太计较，这样会更过得更开心。是不要计较，但你们曾经三句话不到就开始骂我垃圾，还有滚蛋、鸟人，你们做了一件又一件伤害我的事，然后轻描淡写说你不要太计较。我们从来没有骂过你，也没有不把你当家人或怎么样，真的。那么，沈女士和婆家人的战争将如何收场？而当妻子在为自己的家庭地位努力的时候，为什么陈先生却觉得他才是最委屈的那个人？我在不断的付出，但是没有得到应有的肯定，被冤枉的时候，其实我是心里非常的无奈，非常的痛苦的，非常寒心的。丈夫声称自己付出很多，可为什么沈女士却对他彻底失望？孩子受到了伤害，她也不能像一个父亲一样出来就是为他出头，这个男人彻底没有救了，我就一定要离婚。然后他就给我回了两个字，滚蛋。最终他们的婚姻将何去何从？观察员们又为何会给出这样的建议？如果说一个家庭中遇到大难的时候，这个男人要冲在前面，一定要保护自己的妻子和孩子，这是基本的原则。你故作强大，然后去对抗外界的一切力量、一切阻力，我们为什么不可以以退为进呢？明晚江西卫视金牌调解，与婆家人为敌的全职太太，下集敬请收看。